你是否有过这样的经历？一句话刺痛了你，却在脑海里反复播放，久久挥之不去。一次失败的投资，你不停重播场景，反复想着，要是我当时这么做就好了。一段结束的感情，你明明知道回不去，却还是每天习惯性的打开对方的社群账号。我们以为抓得越紧，就越能够掌控人生，但现实却是越紧握越失控，越放不下越沉重。其实人生真正的自由不在于紧抓，很多人一辈子都没学会这件事。今天我就来告诉你这个秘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J， 这里是每一天的非凡，一个让我们一起强化思考、积极行动、提升习惯的频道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欢迎大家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才可以及时收到新片的通知哦。我们小时候开始都被教育要拿得起，要勇敢承担责任，要努力争取目标，要不断突破挑战。能拿起的人确实是强者，像是那些职场当中敢于挑大梁的人，在家庭当中默默撑起一片天的人。但是很多人一生都在拿，却从没学会放。拿得起固然是能力，可是一味的执着紧抓，却可能成为人生最大的枷锁。放下从来不是懦弱，它是一种选择，一种智慧。有人每天反复想着，要是我当初没有做那个决定就好了。不管是错过的投资机会，说错的话，或是一次冲动的选择，这些已经无法挽回的事，却被你扛在心上，越背越沉重。我们常常活在别人对自己的期待里，父母的期待，上司的期待，社会的期待。为了迎合，明明已经精疲力尽，却还不敢放下。最后，你不是活成自己，而是成了别人期待的幻影。又或许明明知道一段感情已经结束，却还紧紧抓着过去的回忆不放。每天翻着旧讯息，重复播放着旧照片，好像不肯放下就能够留住爱。可是真正的爱从来不是靠纠缠得来的。有人经历了一次失败，就给自己贴上了我不适合的标签。有人在比赛中失误了，从此再也不敢站上舞台。他们把一次的错误变成了一辈子的阴影。事实上，你早就已经比昨天更好，却因为放不下批判而忽略了自己的成长。真正压垮我们的，从来不是眼前的困难，而是心里过不去的坎。让我们放不下的，不是人，不是事，而是自己。不断的自我责备，把我们捆绑在过去。想和自己和解，意味着你要经历一个心理路程。很多人卡住，是因为拒绝承认已经发生的事。第一步不是马上要放下，而是要诚实面对。是的，这件事已经发生了。承认不代表认输，而是接受事实的存在。我们常常压抑着自己，不要哭，要坚强。但我们要能允许自己感受悲伤，感受失落，感受愤怒，这是疗愈的必要步骤。你可以哭，你可以写日记，你可以和朋友倾诉，这不代表脆弱，而是清理心灵的方式。很多人困在自责里，如果我更警醒一点，那就不会失败。如果我多努力一点，或许能留住这段关系。内心当中各式各样的如果，但事实是，当时的你已经用尽了你所能的全部。我们要相信，当下的你已经做出了最好的选择。和自己和解，就是放过那个已经尽力的自己。当你不再被过去的错误定义时，
你才能看见新的可能性。问问自己，我从这件事学到了什么？它让我更坚强了吗？它是不是也在提醒我，人生还有其他选择？和自己和解，不是放过错误，而是放过那个在错误里挣扎的自己。当我们学会放下，并不是意味着认输倒下，而是重新获得自由，自由的去选择新的开始，自由的去接受新的挑战，自由的去拥抱未知的未来。内心的自由不是紧握多少，而是能够放下过去多少。拿得起的人很强大，但放得下的人才能走得更远。如果你也正经历着一段难以翻篇的时刻，记住，放下不是认输，而是赢得自由。我是 TJ， 这里是每一天的非凡，和你一起把平凡活成不凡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